槟城潮人居举办9天的摄影展，慈济志工连续几天都忙于布置。经典总编辑王志宏为了这次的展览，专程来到槟城分享。我想槟城本身的华人人口占了大概一半，所以以今年杂志的一个华文媒体，我们当然相对也蛮重视这边华人的一个文化的一个发展，所以选择这个地方做一个摄影展，无非也是借由摄影展跟讲座来以当地的一个喜爱阅读中文媒体的朋友们跟喜爱摄影的朋友们，大家有一个交流的机会。经典总编辑王志宏为经典壮游开幕主持，主办当局也邀请了彭加兰疙瘩区周议员为子孙见证这场经典摄影展。因为不仅仅是他把他的故事说出来，而且他也把他每一个地区的这个我们称作为 OUV 这个 Outstanding Universal Value 给带出来，让大家通过这个图片去欣赏每一个地方的这个特别以及它的美。从1998年到至今，经典杂志行走上百个国家，每一张充满历史与故事的照片，带领民众用照片和语汇探讨世界不同文化的角度。当我第一步踏进来的时候啊，我看到那个相片呢、啊，都是感觉上是非常的震撼呐、啊。好像你一个照片，它所带出来，它背后的东西，而且它不同的一个地方，给我们那种不同的感觉。经典壮游摄影展以照片带领大家追溯及见证异国传统文化，开启智慧的门。大爱新闻马来西亚李建忠、冯丽希、蓝景飞报道。